好，那既然我们这个要发出镭射的声音，我们就不如真的让镭射去亮起来哈。那这边有一个镭射的模组哈，它也是3个接角哈，做右边，就下面这边是一个负哈，上面这是讯号，然后中间就是正哈，然后就是让 Arduino 送讯号给它，它接收到讯号就会发光哈。那我现在呢，用一个粘土哈，就把它粘在旁边固定一下。那我们来接在这个脚位上哈，就是我要用到旁边的这里，我要再接到1号脚位上。那1号脚位是它里面预设的 TXT 然后那就先不管它是什么意思啊，总之它就是数位的1号脚位哈，就目前就接在这边。好，那接下来来处理程式的部分哈，我在想说让这个声音发出来的时候，同时要让镭射亮。好，那镭射其实它就是一个，它就是一个 LED 灯哈，然后我就把它给我需要它输出，这是机器输出给它哈，这是1号脚位哈，1号这边就是镭射的往这边接的地方，然后那我这边这个3次回圈，它每一次声音出来就要让它镭射就要亮起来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我就要在声音出来之后，让 digital right 1号，它是一个 high， 它就会亮起来，对不对？那亮起来之后呢？亮起来之后就要关掉啊，好，所以这边亮起来之后要亮一小段时间啊，然后就要把它关掉。就要把它关掉的话，那我就让它亮个一段时间哈，大概就10个毫秒好了。然后呢，再把它切掉，我就把它变成 low。那如此一来呢，就会这个动作也会跟着重复3次，好，在我按下去的时候，声音呢会跟这个光线会一起出来。其实不是一起，对不对？是有先后顺序的，只是它非常接近，所以我们其实看不出来的。好，来试试看效果如何。好，那我现在按咯。好，所以可以看到哈，就是我按下去，声音会响，然后镭射会亮。好，所以就蛮好玩的，好像变得真的一个镭射枪玩具一样哈。按下去，好，按下去，好，就会出现这个声音跟光线出来的情况。好，那以上呢就是有结合了按钮啊，这个声音好跟这个光线合起来的一个小专案哦。